就要摔坏了，你要赔我一个啊？小事，一盘苹果够吧？哇，这么大吗？反正也没花钱，我从评论区领的，真的假的啊？就知道你不信。溜，这是我和官方一起查的采购单，发货都有记录，可惜好多人不信，不敢领。那我信你一回吧。我特地杀到总部谈合作，白纸黑字，绝对保证。苹果17，不动 Max，华为 Mate 80，我亲自采购，绝对正品，新机。评论区升级就送，真有啊？那是大家想要直接点评论区，我再加一批3折评。再说明一下，评论区是官方缩减宣传费才办的活动，趁人少赶紧冲！兄弟们赶紧冲，不知道领啥，直接领3折评，我刚领的又发货了。有事继续来。嘿嘿嘿嘿。